拿着毛笔与洒水器，小心翼翼地清洗棺木上的污渍。考古是帮助现代人了解古代的方式之一。大陆西汉海昏侯墓考古历经5年的时间，挖出285枚金饼，是目前针对汉墓考古的历代之最。每枚金饼的重量是汉代的1斤。汉代的一斤等于现代的250克，照目前市场金价一克约1100块台币来计算，这次西汉海昏侯墓挖出来的金饼价值7800多万元。根据江西省考古研究所所长表示，在西汉，金饼可以当作市场货币流通，更是诸侯献给皇帝的主要贡品。他为什么要储备这么多黄金？因为当时从汉武帝开始实行了一种就是向皇帝献金的制度，叫铸金制，根据你的封地的大小指定你一定的数量，然后这个朝廷派官员专门检查你的成色好不好，重量够不够，如果其中一项不合格，就要削减你的封地，甚至把你除国。这次海昏侯墓除了挖出金饼，甚至金板以及玉佩等价值昂贵的文物，让带队的考古学者大叹，真是古代土豪，都是这个